今天凌晨2:12，河源市东江上的紫金桥发生垮塌，垮塌位置为东岸第3、4两个副孔。经初步核查，落水的两辆车中，一辆是车牌号粤 P6T708 的网约车，车上有司乘人员共两人。驾驶员邝先生在桥梁垮塌8分钟后获救，车上乘客为男性，仍下落不明。另一辆是牌号为粤 P0M079 的白色越野车，车内只有驾驶员一人，目前驾驶员卢某下落不明。桥梁垮塌以后，当地马上对大桥实施封闭。就在拍水位高度的时候，就听，因为它那个后面就是这个紫金桥，在那边能看到的，然后听到后面有声响，然后就回头一看，就发现这个桥就断了。执法队的来就是先把路封了嘛，把那些正要上这个桥的那些车，几辆车就给都拦住了嘛。据了解，由应急、公安、公路、海事等部门组成的应急救援队，目前正在事故河段进行紧张搜救，参与。